司法院啊、哦，你们101条的立法说明，101条之一的立法说明栏，那个说明栏出来了没有？有没有送给大家？有发给大家的吗？就是这一张吗？哦，好，好，有，现在开始发，请发给大家啊、哦。好，来，国昌兄，你先看一下101条之一的立法说明栏。哎，请那个，哎，春米跟那个你们看一下立法说明栏101条之一，趁这个机会先看一下。那个周成伟，你也可以看一下，就是针对101条之一好的说明栏。好，那我们已经到现场。那现在101条之一的立法说明，曾委员，好，你桌上有一张，你看一下刚才我们101条之一的说明栏，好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101条之一的说明栏，坦度啊。基本上通过，现在就是要在立法说明。我先看一下好吗？把这是完体的，还是先看一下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如果没有问题哈，好，来，你再看，来。那个这个条，那个立法理由啊的部分，再让我看一下，再想一下。因为他现在哈，实际上面做出来的啦，哈，就变成了是说，在行为时的时候，依照旧法规定所谓的惩戒种类。那你绝对不应该按照新法的规定再扩张，这个是没有问题。对。那问题是说，在案件已系数的时候，哦，案件已经系数的状态下，对于被告来讲，或者是对于被负惩戒人来讲，他对于这个程序的合理期待是完全按照现行法的规定。完全按照现行法的规定，对于这个程序的合理期待，完全按照现行法的规定。那等于是说，这样子的过渡条款所呈现出来直接的结果就是说，虽然在细数的时候，他没有任何合理的期待，会有接下去上诉程序的问题。那但是过了以后，那接下来就会突然变成有上诉程序啊的问题。那那个跟吼，以前我们在处理诉讼法把要件再加严的时候，情况是不太一样。以前在处理的时候啊，是他在细数的时候，他就有那个合理期待在，所以你后来把标准调严，你不能够影响到我本来对于那件事情拥有的合理期待。这个是4至572号核心的解释意旨。但现在这样子的处理方式啊，就是说跟那个核心的解释意旨啊是完全没有 match 下面的状态。那我并没有说啦齁，我绝对反对按照他们现在立法理由当中啊的说明，只是请院长给一点时间，okay，不要催促现在要接受齁。到该条的时候我们再来做决定啊。来，我们现在进。院长，就这一条，好，来了解一下哈。好，来。因为101条之一，我们要处理的是在
我们的修正条文施行前已经细数在职务法庭的案件。嗯哼。那现在这个立法说明的第四款哦，大概就是说也是放在这边嘛，修正施行前的行为其惩戒种类及其他实体规定，就是参照于这个原则啦哈。但是它又是说本于第二款明定之，是说本于实体重旧重清程序重新这样一个原则，在第二条的第二款。但是像第二款看起来又是以这个有利于被负惩戒的人做一个结论啊，所以我要跟司法院确认是说，你要吗？你就在第四个理由里面直接讲这个实体重旧重清程序重新的原则，就是有利于被负惩戒的人做这样的规定，而不是我们看了你的立法理由，然后又再去回头看第二款，然后还要再做判断。我认为第四条的第四点的理由应该再明确一点。不然我看了你的立法理由，然后我也是看不你的结论啊，我再回来看第二款，那你这个立法理由它的必要性存在性，我会认为是受打折扣的。好，这个周委员的意见你们就纳入，要不要再做文字调整你们自己再斟酌一下啊，等一下我们讨论到101条，如果你们觉得周委员讲的有道理，把它直接在说明你有懒就讲，不要再回归到什么原以扁条第二款，大家要看找第二款。应该还回到第三款。好、哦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讨论。现在进行第39条，来三十。